在这次节目里介绍韦庄词《清平乐·春愁南陌》。陈祖美写道，这首词现于《花间集·韦庄词》和《全唐诗》卷892，全文是这样的：春愁南陌，故国音书阁，絮雨霏霏梨花白，艳福化莲金娥。近日相望王孙，尘满衣上泪痕。随向桥边吹笛，驻马西望销魂。词的语言明白如画，字面很好懂，似乎不需要再做讲解。但要真正领会其中奥妙，要做到窥意想于弦外，可不是一个单纯的舒适字句能解决的问题了，而是需要下一点研究和探讨的功夫。韦庄59岁中进士，宋阳寺《古今词话》中有一段关于他的记载，大意是说，韦庄很有才名，寄住在蜀，蜀主王建割据，就把韦庄留在那里。韦庄有一个爱妾，长得非常漂亮，又擅长诗词。王建得知后，假托请韦庄的这个爱妾进宫，教他的妻妾做诗词，从而霸占了他。韦庄因追念爱妾，忧郁不乐，做了一首《小重山词》和一首《空相忆》词。《空相忆》又叫《夜金门》，词是这样写的：空相忆，何惧得传消息？天上嫦娥人不识，寄书何处觅？心碎觉来无力，不忍打离书寄。满院落花春寂寂，断肠芳草碧。因为词写的情意凄怨，就被人传播出去，盛行一时。韦庄的这位爱妾读了这词之后，伤心之极，绝食身亡。但是据《许久词苑丛谈》卷10记载，胡子在《调息遗引丛话》中曾以大量事例说明古今词话不足信。的确，这类书籍的不少记载往往带有小说的性质，只能参考，不能完全相信。我们还是从韦庄自己的作品中寻找证据较为可靠。韦庄有一首著名长篇叙事诗《秦妇吟》，开头两句：中和癸卯春三月，洛阳城外花如雪。从意境上说，与这首《清平乐》词的“春愁南陌，细雨霏霏梨花白”的句子很接近，写的都是春天的感受。只不过《秦妇吟》中的如雪之花可能是杨花及柳絮，中和癸卯春三月就是唐僖宗李宣中和三年，也就是公元883年三月。此时韦庄正流落在洛阳。这首《清平乐》词的写作时间和地点也可能与此大致相同。这首词的上片所描绘的景物非常美好，细雨霏霏梨花白，艳福化莲金娥，阳春三月细雨蒙蒙，梨花盛开，燕子曾有彩绘的门帘和饰金的门匾上轻轻掠过，
本来如此良辰美景，作者应该感到赏心悦目才是，但是出乎人们的意料，他却忧心忡忡。为什么呢？春愁难没，故国音书阁。那是因为故国的音书被隔绝的缘故。根据作者的遭遇，韦庄这种春愁的产生不是偶然的。唐僖宗广明元年，公元880年，45岁的韦庄在长安应举，不但未能登第，还遇上了皇朝攻打长安。同年12月，皇朝攻入长安，韦庄身陷兵戈，并与弟妹散失，自己大病一场。直到中和2年，公元882年春天，才逃离长安，避难洛阳。在洛阳居住大约1年，至中和3年春3月，写完《秦妇吟》和《清平乐》《春愁难没》等作品。大约于同年4月，做了镇海军节度使周保的宾客。当时周保镇润州，也就是今天的镇江市。从此韦庄开始了他辗转江苏、浙江、湖北、湖南、江西、安徽等地的长期流寓生活，直到昭宗景福2年，公元893年，回到长安应试，并又一次落地。韦庄47岁离开长安，至58岁回到长安。在十多年的流浪生活中，不但没有忘怀故家故国，相反写了许多内容涉及希望长安的诗词，借以寄托其伤时伤势更伤心的忧虑，和表达他的家寄杜陵归不得，一回回首一潸然的伤感。表现这类伤时忧国的所谓蜀离之悲，在我国诗史中，从《诗经·王风·蜀离篇》开始，一直延续下来，可以说是源远流长。但在词中这么明白的吐露怀望故国的情感，在韦庄的时代恐怕是前无古人。王国维在《人间词话》中所说的“词至李后主而眼界始大，感慨遂深，遂变临公之词而为士大夫之词”，这段话不能说没有道理。李煜做了亡国之君后，他的词风变化很大，确实是抒亡国之痛，感慨深沉的士大夫之词。但是韦庄比李煜早出生约100年，表达忧国伤时之感的士大夫之词的滥觞，不是李煜，而是韦庄的词。韦庄的这类词虽然所占比重不及李煜大，但也绝不止《清平乐》《春愁难没》一首。他的《菩萨蛮》《洛阳城里春光好》《洛阳才子他乡老》，不仅是词家公认的具有全权故国之思、最耐寻味的士大夫之词，而且是表达兴亡治乱的大题大作。这一看法不仅与韦庄的身世相契合，也符合这首词的意旨，绝不是无端的拔高韦庄及其词作。这一点从《清平乐》一词的起拍，“春愁难没，故国音书阁”二句也可以得到证实。韦庄寄居洛阳时住在洛北乡村，他还曾写过一首题作《洛北村居》的诗，诗中有“无人说得中心事，独以斜晖忆仲轩”二句。仲轩
就是汉末的诗人王粲，他也曾因避乱离开长安。他的七哀诗之一有“南登大林岸，回首望长安”的句子。潍坊诗集中多次出现“西望长安”一类的诗句，有可能是受王粲的影响。南漠一词见于初唐诗人卢照邻的《长安古意》诗，其中有“南漠朝朝其似云”的句子，一般解释为南面的道路，也有的说是指昌家门外。潍坊《清平乐》词中的南漠应该是指洛阳城南的大道，即使大道旁的画林金额是昌门的话，作者也只是骑马从门外路过而已。此时此刻，不论是洛阳城郊的大好春光，还是梨花一枝春带雨似的美人，都不能缓解作者因故国音书隔绝而生出的苦恼。可见这种春愁是多么深重啊。下片起开的“近日相望王孙，尘满衣上泪痕”二句，一般说可以理解为抒发相思之情。这个典故出自楚辞招引士的《王孙游兮不归，春草生兮萋萋》，原来是以春草的繁茂比喻相思情深。白居易《赋得古原草送别》一诗的最后两句，又送王孙去，萋萋满别情，表达的也是这种惜别之意。王孙一般用以泛指被思念的人，或者是指浪迹天涯的游子。问题是，潍坊这首《清平乐》词里的王孙是泛指还是确指呢？如果《楚辞招引士》中的王孙指的是汉高祖刘邦的孙子淮南王刘安的话，作为游子的潍坊所深深怀念的这个王孙，很可能是指在黄巢攻进长安后，于中和元年（公元881年6月）逃到四川成都的唐僖宗李轩。潍坊出于一定的历史局限，他对僖宗这个被农民起义的声势惊恐的落荒而逃的九重天子一直是念念不忘的。他在一首《雨季晚眺》的诗题下加了这样一个注：庚子年冬，大驾幸属后座。又在《洛阳吟》一诗下加了使大驾在蜀的注脚。这两处的大驾指的都是僖宗皇帝。我们前面推定《清平乐·春愁南漠》一词大约写于公元883年3月，这恰好就是史书上记载的僖宗幸蜀的时间。它与潍坊诗注中屡屡提到的大驾在蜀的时间完全吻合，由此可以进一步推想，这首词中所写的春愁、泪痕、销魂，都是为那个作为故国象征的僖宗皇帝蒙尘而发的。当然，潍坊的这种故国之思有其特定的含义和局限，这一点我们应该历史的辩证的看。如果剔除潍坊的那种浓厚的忠君思想，那么他对故国的眷恋之情还是相当深沉感人的。潍坊自己在漂泊中风尘仆仆在所不惜，反倒为盼望王孙的归来泪湿金衫，悲泣不已。节拍的两句“谁向桥边吹笛，驻马西望销魂”，
更说明作者无时无刻不在忧国怀乡。据记载，韦庄是京兆杜陵人，就是今天的西安市东南一带。这两句是在写作者听到桥边有吹笛之声，不知鸣笛者是谁，便勒住马缰往西面长安的方向望去。不望则已，一望越发令人伤感的像丢了魂一样。下片值得玩味的是桥边和销魂二词。销魂通俗的说法就是丢魂失魄，熟悉古典诗文的人一提到销魂二字，很可能首先想到江淹《别赋》中的黯然销魂者，为别而已矣，是与行子长断，百感其侧的名句。行子就是游子，在伤别这一点上，韦庄和江淹是相通的。所不同的是，韦庄在这首词中所表现的情感比一般的别情要深刻得多。在韦庄的家乡有一座著名的桥，就是长安以东的那座令人难忘的大桥。这座桥从汉代起就作为送别的标志。相传宋人至此桥有折柳赠别的风俗，唐朝也因多在此桥送别，所以称它为销魂桥。这恐怕就是作者由闻桥边笛声而销魂的起因。销魂二字在这里是双关语，一方面只想起了销魂桥，另一方面是指因怀念故国而失魂落魄。这个典故用言语苍狼诗化诗变里的话说，简直无机可求，妙不可言。王国维在《人间词话》中曾以古秀二字评论韦庄的词，这是很恰当的。就以这首《清平乐》为例，其字里行间仿佛有一种令人回肠荡气的韵度，总摄全篇，与忧国思乡的词旨紧密扣合，几乎没有一字一句游离题外。比如当起开点出春愁之后，过片第二句紧跟着就写作者为近日相望王孙而沉满衣上泪痕，节拍则发展为因希望故国故家一直到了销魂的地步。这样层层递进，字字扣人心弦的作品，没有一种轻拔的比例和秀逸的风范是难以想象的。试问韦庄词的这种特异的风范是哪里来的呢？回答只能是来自作者的那颗忧国伤时的心灵深处。你看不见摸不着，但时时处处都能够感觉到它的存在。把这样的词称为古秀并不过于。对韦庄词评价最高的莫过于清人周济，他说韦庄词清艳绝伦，初日芙蓉春夜柳，使人想见风度。初日芙蓉清新可爱，春夜之柳婀娜多姿，这自然是指韦庄词的那种疏朗秀美长于抒情的总体风格。其实就韦庄今存的54首词来说，真正寄托深远的士大夫之词不过十之二三，清新婀娜者约十之五六，其余十之一二像《天仙子》四首以及《菩萨蛮》中的《劝君今夜须沉醉》一类，则不同程度的带有人生如梦
和香艳的痕迹。对照来说，这首《清平乐·春愁难寐》在韦庄的全部词作中算是相当不错的一首。下面我们把这首词再给听众朗读一遍。春愁难寐，故国音书阁。絮雨霏霏梨花白，艳福化莲君娥。近日相望王孙，尘满衣上泪痕。谁向桥边吹笛，驻马希望销魂。刚才我们给听众朋友介绍的是韦庄词《清平乐·春愁难寐》，陈祖美写稿。下面我们给大家介绍两个成语典故。南辕北辙，这个成语出自《战国策·魏策四》。魏王想要攻打邯郸，外出的季梁听到这个消息，急忙返回来去见魏王。他对魏王说，我这次回来时看见有人在太行山那儿正赶着车朝北走，并且告诉我说他要到楚国去。我对他说，您要去楚国怎么朝北走呢？那人说，我的马好。我对他说，马虽然好，但这不是往楚国去的路。那人却说，我备用的东西多。我说，备用的东西虽然多，但这不是去楚国的路啊。那人又说，我的车夫赶车的本领高超。其实方向不对，以上几个条件越好，离楚地就会越远。现在您想成霸业，取信于天下，就依仗自己的国家大，精兵精锐而去攻打邯郸，以扩展领地。您越这样做，离成霸业的目的就越远。就像要去楚国却往北走一样。南辕北辙这个成语就来自于这个故事。辕指车辕，也就是车前架牲口的长木。辙是车过后留下的痕迹，系指道路。这个成语的意思是说，决定去的方向是南边，却赶着车向北走，比喻行动与目的背道而驰。这个典故出自《史记·秦始皇本纪》。秦始皇死后，
赵高等立胡亥为二世。秦二世三年，赵高为丞相。他专权朝政，企图作乱，但又担心群臣不服，于是呢，就设下了一个计谋来试探群臣的背向。有一天，他牵一头鹿献到秦二世面前，并且说：“这是一匹马。”秦二世笑着说：“丞相，错了，你把鹿说成马了。”赵高还说是马。二世又问左右的人，这些人有的害怕赵高的权势而沉默不语，有的期意迎合赵高，跟着说是马，有的则敢于直言是鹿。对这些说是鹿的人，赵高暗中罗织罪名，都给予了惩治。从此以后，群臣没有不怕赵高的。后来人们就以指鹿为马，比喻故意颠倒黑白，混淆是非，擅作威服。这次节目是由杨涛播送。